小美，我跟你讲啊，这只船哦，足侪宝藏的。啊，不过摕宝藏之前，咱看头前大声讲出咱是啥物队？我是老虎队个队。好，自我介绍你是。我是李婉酸，我是王英乐，我是蔡柏信，我是廖友瑞。哦，四位小朋友搁要来摕宝藏啊啦，哈哈哈！等一下，好加油哦哈！冷静。到底是要安怎？嘿，要变安怎呢？小金，你是安怎看起来敢若有心事呢？伊哦，上介意迄个团体啊，后礼拜要来开演唱会。啊，阮船长的哦，阮船长的代志啊，足多呢。啊，伊即马咧想办法，唔知影要安怎甲船长请假。小朋友，你甲阮想一个办法啦。伊要安怎甲船长请假？直接甲船长讲就好啊。直接讲就好啊，阮船长哦，无啊，你爱甲伊洗碗洗角，无你直接甲讲，伊会甲阮拍枪啦。对啦，我讲啊，试看卖哦。好啦，安尼哦，我应该知影要安怎甲船长讲。毋过我嘛是足惊的，要安怎？是，我甲你讲，我一定陪伫你的身躯边，你免惊。快点，这个比我就看你嘞。哦，我是咧讨论啥啦？嘿，感觉就好。你讲什么好耍的哦？我嘛要听，什么代志？啊？对啊，船长，嘿嘿，我有代志要甲你讲，哦，你讲，你，你要吹大黑？哎，好了，准备好了。5、4、3、2、1，开始。是啊，大黑。啊，你哪靠安尼啦？洪小姐，啊，你创啊这尔伤心啊？啊，白大黑，你是咧画啥？你创啊走去遐上班啊？我即摆咧翕物件，我足无闲。你翕物件？唔是啊，你转来啦，转来啊！你互洪小姐安尼这尔伤心？是啊。来，转来。小朋友，你讲到底是安怎啦？啊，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大黑讲话无算话，讲话无算话，啊是安怎哟？过程发生什么代志？演唱会，伊要去哦，伊要看演唱会哦。对，啊伊要甲伊请假，哦，伊要甲我请假。对，哦，伊要甲我请假，啊唔敢开嘴，对，所以请白大黑陪伊。对，啊，请假就请假，这种代志，我当然同意。简单。对啊，啊你甲我讲就好啊。我嘛是一个会参详的船长，只是讲哦，你要甲船长的代志做煞，你责任负责了，你要去请假，你要做听演唱会，拢会用的啊。哦，这简单哦。对啊，啊是安那你讲话无算话咧哈。我啊你是既然你有答应伊，你就爱做较到。你袂使安尼，你若是无迄个能力答应，你就莫答应啊。佮讲要陪伊身躯边是毋是？对，哦，哎，若是恁呢？恁听到这种感觉啥款？伊足歹，就歹。我甲你讲，你若是想要做一个讲话有分量的人，就爱讲会到，做会到，若无以后无人要插你。我知影我唔对啊啦，我既然安尼哦，我真正对你哦足回心咧。啊，毋过哦，船长，嘿，系啊啦。洪小姐想要请假去看演唱会。好啦，我知啦，我头先已经答应啊。真正是话讲伤早。是。好啦是讲船长，我甲你讲哦，你若是想要做一个讲会到、做会到，啊话水会跟动的人，拄好有一件代志，当互你好好表现，你要表现无？袂，我袂，你讲。这件代志就是摕宝藏。啊？敢若伤早答应。对你想早答啊，我已应，经答应了，免怎？咱就陪无用啊。是啊。好啦，就陪你无闲啦。好啦，我要做一个讲会到、做会到的查甫人。来哦，准备接触，现在到。甲我做伙耍。一位探险队员负责耍图，见耍一步，下底就会出现一条题目，其他的队员回答了，才搁继续。伫规定的时间内，这乱去斗图，恁敢耍会转来？希望恁愈舞愈花，准备甲宝藏讲拜拜。请问，倒一位同学有参加搭喙鼓的比赛？有啊！哎，搭喙鼓比赛是安怎比啊？
对啦，两个人伫开讲，一直开讲安尼哦你。讲话安尼哦，啊，个使示范，互阮看一个，要安怎答？敢会记你哦？来，这，好，啊，紧的去，咱就听讲买啊来，哦，阿婆啊，稍等一下。真正有咧。阿姨啊，你是我是要你，这啦，拄则你阿母叫我摕这环保袋啊，互你啦。哎哟，我就知，你看，你有查无查？甲我无伫袋，摕去啦。这是你阿母交代，伊讲买物件自备环保袋啊，会使省2块银，叫你也晓欠啦。自备环保袋啊，会使省钱，啥人唔知影？毋过我是要去买阿爸饼做蛋咯，本来就到地啊。你要去买阿爸饼，还是倒一间店头的饼园？当然嘛是要来去迄人推荐的汤圆破出嘞，咱来饼店啊，去饼店买饼，有通好试食无？嘿，当然嘛哎，谁叫因出来答一个，就随有通啊答呢？安尼哦，因迄能力才好，我开始烦恼。啊，紧张啊！来，安怎来摕到大片？4分一块大片，8分就2块大片。我看你应该是无问题啦。来哦，准备接招，听那个。开始刷手，来，开始刷。倒一个。来，有港温的你哦。来，我甲你斗3工。来，嗨，港温的嗨，嗨，来对。来，阿一位，刷倒一张。好，来这， in，练。令，好，令。你免看听，安怎算？你给他刷2个尔，看你刷倒一个。来这，干暗号对，来，阿一个，好，来这，管，你讲啥？传对，传物件传对，传好，阿一位，哦，这里，传东传西传，来这，哦，机会哦，索对，来，哎呦，完全厉害哦，索，好，尽量看咯，来，行，嘿，行对，阿一位，行，去看那个行，来，倒一个，我甲你斗3工。好，来，爸，读册读，不是探，探物件的探，探不是哦，嘛不是，阿能对，是不是这样？来，你自己刷啊，你来这，扣分哇！过关了呢。过关啊！既然这厉害，我就咱佫继续甲讨论看卖下子。U I V 开对水开为啥？胃胃寒的胃对。胃寒，哎呦，行，零啦，零对，明明嘛是清有无？清来甘暗，这就合喙啊。蓝物件蓝物件，蓝味素，啊，还有恁今仔日来探，就探险的探嘛是。探险队，探险，参加参。好，好，来啦啊！表演了嘛是真好，8分，2块大片车我已经摕体。较近哈，来，摕大片，大声个念出来，你摕啥？背乌，好，搁倒一个，好，来打起你。赞哦，摕到2块哦，这边来这，好，第一关竟然互恁摕到2块大片，换阮加油，准备接招，新来甲。好康到小报，一位队员换球台，看球有练去倒一空，另外4位队员要讲出相对应的答案。伫规定的时间内，看恁会当钓到几题。啊，莫阁惊啊啦，拢甲 pass，我的保障就安全啦。
来哦，看有较清楚的，球台顶所有的字，拢知安怎念吼？在迄有的通念读两个音嘛，应该我免加解释，你就尽量讲，爱讲出有这个字的词。好，啊，安怎来摕到大片？6题一块大片，12题就2块大片。好，准备好未？好。刚刚讲有信心吗？有信心吗？当然啊，你头先已经摕2块大片啊。厉害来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，来，分手。来，都是你先嘞，赶紧讲，看要上面，要开啊！要开哦，紧上，紧上，紧上。开吧，不是开嘛会使，开嘛会使。拢会用的，拢会用的。哦，当然用的啦，只要有就好啊。阮是有时你间唔免收的限制大啦，哦。你唔免收大啦，你轻轻啊唔免收大啦。你莫伤激动。较稳的，较稳的。好来，开吧，开吧，开讲，开讲，哎呦，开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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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开钱好。开发，开发，哦，真正是叫你母是我要讲伊啊，你知？好，开发对，来，后对掉你是安怎啊？哎呀，我本来就有8个嘞。我都认识。开，放手，来，放晒，真的，你头前使较大力，按过你刷来，你要较轻的。放晒放屁，放流，放哎呀，放晒放好来屁放流，放，放红吹，放红吹，你莫一直影响别人。放好车，放红，放啥？红，放风，哎，放红吹好。放上，放啥？碰上，啊，你跟我讲起，放啥？放轻松，放晒，放啥？放晒，放晒，好，拢会用的，拢会用的。哎呦，来，好，bonus 出来了。bonus 我看是困难的。来，走，走，我在。爱个走才有准绳。恁边爱拢买哩。休息，走，走，招标，走，招条啦，啊，各位兄弟，哎呦，招总啦，一定还一定还你别出来，你别出来你。讲招总啦，对，招标啊，一个 bonus 高条啊，你啦，袂使搁讨论啊。好，来第一位，招标，招条，走跳，招总，走走，啪照，好不好？对，来够分手爱唱哦。来，有就好啊，棒，有就好啊，有就好。放轻松，放轻松一样诶，放轻松，哎，就袂轻松，咩放轻松？你就硬嘞。来，放假，放手，放手，放轻松，放上，中过啊，放掉，没有啊，没哭啊。无准绳，当还是当？这里，来你先讲。运动会，运动会，动物园，动物园水。啊，叫我讲嘅，你先讲。运动亭，运动亭。好，来，哇，15题，2块大片，佮加上 bonus，来，请睇啦。你去大声个念出来，你摕啥？文班，哦啊，黑暗症，哎，啊，搁一个，妈祖戏，大起你会你。使加甜，袂使减甜，你这句话袂用的哦。袂使。哎呦，你叫我调味嘞，这些走过我若拄着这组，我真正会，他看无咧笑啊。会了足济。上尾关咱真正会秀起来，已经5块大片啊！来哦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。有话做你讲，身为探险队员，开炮来弹海贼，若拍到硬的海贼，就有一摆做过机会。我就来看恁伫咧时间内会当完成几句，我伫遮祝福恁永远写袂掉。桃园得翠高队，目前你看5块大片哦，哇，来一定就真好。
我感觉因为伊拢有咧学搭喙鼓，所以因的迄个能力拢袂歹。哎，啊，毋过我相信因伫咧学的过程一定拄着什么困难。你看，你感觉恁家己读起来学台语的过程，敢台语较困难的所在伫搭？合喙，合嘴哦，合嘴，哦，开嘴合嘴迄个音哦，有当时读袂准，啊，敢有动作，动作啊，伊哪做动作啦，表情啦，表情，龙头伊是讲那个啦，搭喙鼓的时因为伊阵啊。唔单单是用讲的啊，伊的表情像头拄因嘛有讲，你迄摕茶啊，还是啥物手啊，对无？对安尼，啊，即摆恁拢知影哦，爱瞄准，啊，弹着了爱做句哦。安怎啊摕着大片？两地一地大片，四地两地大片，敢有机会全部拢摕转去？不可能。无可能。有有啊，哦，有，就看嘛你的能力到倒位，来准备接招，好，引来甲。啊，开始要看好哦，是。拢会用的，拢会用，哎呦看着较重要哦好，哎呦，下掉下掉，下着我的喙，歹势，来，下着就是无对。对，下着。差一点啊，就是无。英路你会晓无？哇啊，搁下，你就是手紧射，所以无够力。对，瞄较准的，较硬，较弹出去。哎，哦，拢大着片仔迄个所在，差分啊啦。哦，对。好，来，恁做句哦。哦，对。好，来，喙甲边啊，每一个来，恁做句哦。我用喙食饭，我用片啊片物件。对。对，好，啊，这位，来吼，有机会哦。哦，等一下吼，你出发是当着我的脚，我的脚盘出在，来，是袂倒的。其实咱即马嘛会当伫遮搭喙鼓啊。对，你感觉因拍会着无？我感觉是拍袂着。为什么拍袂到咧？因为因平常时拢无去夜市啊，耍这种游戏。但是算一天爱100块。哎呀，实在是真苦恼啊！哇！快安怎弹拢弹袂到的时阵，是要放弃，还是要继续改拼咧？改拼，快去，来拼，好去，改拼啦！啊，哎呦，这拼倒去啊啦！我看恁的保重难保啊！啊，对啊！啊，快去个所在，马手会使保庇咱，换好，对。嘿嘿嘿，好，够机会。哎呦！好，来，等一下，上尾十秒啊！来啊！有，去，好，你再，然后我时间到。哇，完酸，大无啥会对哦，困难真歹妙哦。啊，不要紧，有经过这届经验，算有学习到。来，第一个题目，咱就鼻甲喙。每一个人拢有鼻甲喙。哎呦，对啊，哦，片仔甲真简单。还有无？来，阿是做句者。无你鼻较圆好啊？我用片啊片物件，我用片啊听故事。哦，听听故事声音，好啦。啊，敢若过 X 题啊，一两题。两地，两地两题啦，所以一地大片尔，一地尔来下题，来大声甲念出来。秀起啊！真歹手咧。迄若毋是哦，因准备无同。来搭起你。会当刷落来哦吼，刷，好，我给你来遮。差一点仔就互因全部摕了了。后一届甲阮借这啦，阮助恁。做恁啊，刚才有收一地起来，啊，毋过这一地敢摕到保障咧，引来甲。
哦，4克哦，要来摕宝藏哦。恁敢有想要耍位？有，照恁的意思，你家己耍，直接去我耍。叫你一个小朋友啊，卖爽，加，这样的哦，确定哦，我看过这个小安尼朋友。哦，一半一半的哦。你互相尊重。好，阿信，就拢交你哦。加油！手甲扛起，爱飞超过1空，这袂受伤。飞1空，这才有准绳哦。你袂使伤轻哦，知无？好来，上大力的，到底台湾的小朋友敢摕到宝藏嘞？请飞！有啦，有啊！恭喜哦！来，恭喜摕到宝藏。俺摕到宝藏，遥控汽车。遥控汽车。哇，那真好啦！哦，我这遥控汽车是上新的哦。上新的内底无遥控器。对，因为你会使用家己的手机啊来个遥控。恁家己的手机啊咧？有遥控器啊，哦，有咧，嘛是有咧，会当用你家己的手机啊。拢会用诶。啊，你这是爱家己导，家己导。还是你有介绍咧无？有哦，平常是有咧算哦。哦，欢喜感。赞哦，哦对啦，这就是恁辛苦是有价值的，讲台语厉害，摕到宝藏，今仔日心情啥款？足欢喜的，就可以啊。就大钱啊感！受到你的欢喜，我把对欢喜起来。我感觉你是咧，感觉安怎？啊，我感觉你无欢喜，啊，你哪知？是安怎？因为我都我摕到啊，你的心声拢向知呀，向看出出，无来起大厝啊你。真正。啊，你的心情啥款？就是足紧张的，嘿，啊，即马摕到宝藏啊。足欢喜的，哦，好啦好啦，来，足快乐，就快乐。快乐。好啦欢喜。继续甲恁的这个快乐，嘛早等去分享给你的同学，做伙耍，啊，做伙讲台语，你真正是非常了不起。我上爱台语。水啦，再会。摕到宝藏啊，遥控汽车。想袂到我的心情叫阿乐看出出啦，对啊。真正厉害。